朋友们好，今天又出来割芦苇了，找到了一片好的芦苇啊，特别茂密长的，就是需要扛很远，得扛200米远啊，远就远点吧，只要芦苇好，牛牛就爱吃。这个天气吧还要下雨，一直在阴天，到今天还是有雨的，然后咱们早点出来啊，嘎点好芦苇。我是属于打一枪换一窝，今天在这块嘎，明天上那块嘎，因为我每嘎一次的需求量比较大，一回就给别的地方嘎没了，所以说没有很多的芦苇，只不过这嘎点那嘎点，因为这都是地边上，没有特别多，只能够一回的。这芦苇属实真好，没有坑没有水呀，啊，就是嘎，就是离道比较远，得扛很长一段。看看我的肌肉，虽然老弟比较瘦，但是老弟还是有把力气的啊，扛这玩意儿100多斤，轻松加愉快，嗷的，扛这一大堆苇多不多啊？我一扛就给他干走了，看看有多么大的一堆，扛它就是玩儿啊！如果你早上不吃3碗大米饭，不吃它2斤猪肉，你是扛不动的啊！需要走200米才能到达目的地，干就完了，老铁们，给个双击！终于到达我的小车跟前了，哎我去！哎，看这些尾子，哎，说实话也挺累，但是还好，干习惯了就不觉得累了啊。像这么多的尾子，一天得需要给牛喂6扛，也就600-700斤吧，啊，一顿给它整300斤干草。我这车早上用来拉粪了啊，所以说有些脏，但没事儿，因为我这车多功能的，它既拉粪又拉土又拉砖又拉草，什么都拉。今天嘎的特别特别多，这给我干的浑身一点劲儿都没有了，饿完完的了啊，看这尾子还有1000斤，嗯，必须得吃它2斤肉回家。本视频到此为止，给个赞吧，老铁们，感谢啊。